今仔咱文化部当咧培育台语家庭的这个计划，上大的目标就是希望会当鼓励大家伫咧生活当中嘛会当讲母语。有报名台语学习家庭的家长讲，这个计划确实互因更较有动力，伫咧即马华语为主体社会当中，坚持落实台语家庭的这个计划。而且嘛有家长透过参加扣点数的活动，嘛影响无咧讲台语的亲人，即马嘛开始做伙咧讲台语。过道的新北市天气淡薄仔小热，有一阵亲子美伫公园的树影下骹唱台语歌谣。因是在地母语共学团，逐礼拜拢会举办聚会，互囡仔有台语伴。这个团体有一个新加入的妈妈吴焕婷，这是伊第3摆带家己一伙外囡仔来共学团。伊本身也伫今年初申請加做台语學習家庭。自细汉，伊即马啥物拢毋知影的时阵，就互伊讲台语。想讲安尼，伊以后去外口，若是讲华语嘛无要紧，但是伊至少爱伫咧厝诶，甲咱爸爸妈妈是甲伊诶阿祖讲话，拢爱会当讲，会当沟通安尼。吴焕婷希望透过台语学习家庭计划，为囡仔细汉就营造台语环境，伫厝内通规家伙仔拢讲台语，成做一个台语家庭。不过台语学习家庭的类型也真多元，亲像李明山厝内只有伊，甲要2岁的囡仔在会晓讲台语，因翁只会晓华语。李明山也有去申请台语学习家庭计划，不过成员只有伊甲囡仔。其实我平常和亲戚朋友较无在讲台语，拢是讲华语。对，平常伫厝里和阮翁和伊爸爸其实嘛是讲华语。文化部伫去年底推出母语家庭计划，参加活动摕点数就会当换奖励金。李明山表示，台语家庭计划虽然只有伊甲囡仔参加，因翁袂晓台语，但是3不5时也会带因翁对咧参加集点活动，互因翁也渐渐开始接触台语。也要参加活动爱集点，毋过我无法度拿工价跟拿听课，所以有时阵我会甲阮翁带去斗相共，就比较就是斗顾好斗顾囡仔，伊斗顾囡仔的时阵，有时阵加减会听。伊减毋听，所以即马就是讲，虽然讲伊袂晓讲台语，毋过伊会加减配合。透过参与台语学习家庭计划，李明山因翁为完全袂晓台语，到即马会加减听、加减讲。吴焕婷也讲，这个计划互伊知影愈侪通上台语课、找台语伴的所在，对家己执行台语家庭来讲是真有帮助。记者郭碧君、林玉凯、新北报道。